阿勋，你唔啱過嚟啊？我唔敢過。太高啊！我怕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小展。表妹去那里泡脚了，今天表妹过来帮忙。今天早上卖的还是卖的蛮多的，最多的时候是5点钟过后吧，小孩子都会来，特别多的人。昨天那个视频有很多的网友给小展提议，叫小展卖凉粉，凉粉是最多的，提议最多的。小展打算这2天有时间去这里面买凉粉回来做凉粉来卖，那个应该好卖。然后今天去买了这个芝士棒，这个也蛮好卖的，今天也卖了1包。现在炸一点出来留冷，今天小朋友不是特别多，因为今天没有太阳。现在也卖了300块钱左右。看，刚炸出来，2个小朋友就买了，多少钱啊？哟，预定的。这个芝士棒1根卖6块钱。表妹，你吃不吃？不吃。哎呀，今天要吃6根。这个小朋友是我们这里的 VIP 啊，每天要消费最少消费30块。差不多，差不多，今天都用了差不多14，差不多14哦。我们吃30。今天已经买个3两块了哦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他说不止30，一天最少40的。周亮，他是乌亮啊。VIP 客户。因为天气比较热，小展打算卖凉粉，还有一些甜品之类的，像清补凉啊、绿豆粥啊，应该会这2天开始做吧。要等我姐回来教我做才行，自己不会做。陆陆续续又有蛮多人来。不着，你可能不着。你可能不着。你可能不着。一人吃1口。他们家没来了。妈的！来，我水果完了。你要放签子给我不？不然我拿不了不。那走吧。看表妹，表妹在忙，生意今天还不错。看我了没有？我来帮你卖1天，要请我吃10根就可以了。吃啊，那你吃啊。那表妹，吃点这种不能卖的。又走了一波人了，因为等一下再晚一点的话，可能会有更多的人过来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再炸一些炸串出来做预备，不然的话，等一下人多了会忙不过来的。你吃几条？叫你吃。吃熟。这样没有，他把我。要下雨了，我跟老表把冰箱推回去。雨已经到那边了，不知道来不来得及。
天那边天很黑了，还在打雷，就是不知道雨过不过来这边。我们把冰箱推回去就可以了。这里的话，继续留在这里，再坚持一会，因为这边还有人在购买，能卖一点是一点了。现在还早，现在才5点多，还没6点。我估计等一下，如果雨不来的话，还会有人过来游泳的。过来搁两烧的。那种的也比东方嘞，比东也好吃啊。那种的比好吃哦。对，那个放那个放着的。5块。6块。哪个？看一下今天赚了多少钱。要下雨了，准备收摊了。哇，天越来越黑了，不行了，不坚持了。这里烤肠还有20多根。啊，小妹在帮忙收东西，我先把钱数一下。6块钱养得狗，了解吗？6块钱。我放到出嚟了咯。养得中嚟，给我切你狗。这个我们有了，这个我们现在啥？你切了没？哦，要白的好没？有哦。这些东西全部放到车上去，拉回家了，收摊了。雨已经过来了。这里现金一共是306块，然后微信看一下，微信的收益是214，一共是500块钱，真是老天不让我们赚钱了，又下雨了，该收摊了。今天的视频就。